自古以来，人们都很欢迎燕子的到来，并且很乐意他们能够来自己家里筑巢，因为他们认为勤劳的燕子来自己的家里是祥瑞富贵之兆。但在民间一直有一种说法，叫做燕子不进苦寒门。事实上真的会是这样吗？如果真是这样，燕子又是依据什么来区分穷人和富人的呢？另外，刚来新朋友没点关注的可以先点关注，即便欣赏往期的视频，又不会以最新的视频失之交臂。提起燕子，大家应该都不会感到陌生。燕子还有一个名字叫做笨拙燕，但它却是最灵活的雀形类之一，是众所周知的一种翼鸟。它们除了会在树洞或是树干的缝隙里筑巢之外，还会在人类房子的房顶或屋檐上面筑巢。尽管人们对这里所说的玄鸟还存在一些争议，但是大多数的观点都认为这里指的就是燕子，因为玄即黑。按照这一观点，这句诗的意思就是商王朝有燕子而诞生。由此我们也可以看出，自从人类有了文字文明开始，人们已记录的整个历史在就始终被家燕在百姓家筑巢这件事儿所贯穿。但是燕子不进苦寒门的这种说法是相当不科学的。大多数燕巢的主要材料都是泥巴，并且会在其中混入一些麻线、草茎等来对其进行加固，最后再在上面铺上一些羽毛、干草或是头发等柔软的材料。从前的居民建筑不像我们现在所采用的水泥板结构，那时他们的屋顶架构几乎都是以原木为主，他们有水平的横木，这对于燕子在筑巢时泥巴的固定大有益处，所以燕子们才喜欢在人类的房子里筑巢。那为什么其他的鸟很少会在人类的房子里住着呢？其实主要是因为它们的巢穴主要原材料不同。刚才我们说过，燕巢主要材料是泥巴，很容易以水平的横木固定在一起，但是其他鸟类的巢穴则是以树枝、干草、树杈等为主材料，很少会有泥巴，不容易固定。燕子在筑巢的时候，其实与我们人类传统的盖房子方式一样，需要一块一块的砌砖再搭建起来，但它比我们盖房子要艰难得多，因为燕子不像我们一样有货车、有盖房工具，它们需要从远处将泥土、稻草这些筑巢原料一口一口的衔回去，一点一点的搭建鸟窝，它们会自下而上的来修建燕巢。每天燕子都会衔来一些黄豆大小，不知从哪里得来的泥砖，一粒一粒的将它们放在一起，作为燕巢的基础。每一粒小泥团的大小都非常的均匀，在垒放的时候，燕子会把小泥团一层一层的相互交错着垒放起来，每一层都会向外扩一点点，看上去非常的整齐。长时间下来，积少成多，慢慢的燕巢的面积就逐渐大了起来。燕子用这些泥团垒在一起而筑成的巢非常结实，若没有外力的作用去强行破坏它，它根本就不会散。也许是因为用了燕子的口水粘合的缘故吧，但是让小小的燕子去完成这项大工程，对他们来说是相当不容易的。并且当他们把燕巢筑好之后，会在那里繁衍后代，长时间栖居。因此他们通常在筑巢之前，就如同我们人类买房子之前要仔细斟酌地段一样，会对筑巢地点仔细的考察一番，选一个他们认为最合适的地方进行筑巢。其实不管是穷人还是富人，他们对燕子来说都是一样的存在，在燕子的眼中是不会对穷富有任何概念的。之所以会出现燕子不进苦寒门这种说法，其实与他们在选窝时对房子的要求有关。燕子在选址造窝的时候，一般会寻找能够为它们遮风避雨、房屋坚固性更好的房子。我们先来就看看古时候贫穷人家的房子，他们一般只住的茅草屋，没有屋檐，人来人往非常嘈杂。而且当燕子看到这堆茅草时，会以为这个地方已经被其他鸟类搭了窝，提前霸占了。而古时候的有钱人家一般住的是砖瓦房，还是高房大厦，地理位置好，而且能够遮风避雨。因为富人家建造房子用的建筑材料也比较好，与穷人家房子比起来更加牢固一些。此外，燕子还会尽量选择在靠近农田附近寻找合适的筑巢地点，这样它们就会更加方便出去觅食。除此之外，它们选择筑巢之地时还有另外一个考察点，那就是此地对于日后燕子繁衍后代有没有好处。比如喜欢把燕窝搭建在墙角处或是屋檐处，就是为了要躲避小猫或是其他鸟的打扰或是袭击，这样才能保证小燕子们能够健康的长大。不仅如此，燕子为了后代能够茁壮成长，不被人类或其他动物打扰，会更倾向于安静的地方。贫穷人家的房子往往面积比较小，住得比较拥挤，
人们和他们饲养的那些禽类、畜类等生活在一个小房子中，就会显得很嘈杂，而富裕人家往往有很多房子可以住，因而一所大房子中可能根本没几个人住，甚至还可能没有人住。并且通常情况下，富人所居住的卧室和燕子筑巢之处是存有一定距离的，也就是说，生活在这里的燕子并不会给富人的生活休息造成什么影响，富人也并不反感燕子们的到来，甚至还会欢迎他们。毕竟在他们眼里，这些都是福瑞之兽，能够给他们带来心灵的慰藉。但是在贫穷人家的房子中，本身房子可能就不够住，再有一些燕子去他们家里筑巢，如果燕子在晚上的时候发出一些叫声，他们不能像富人那样远离这间房子去别的房间休息，这必然会影响到他们的睡眠。因而其实当一些贫穷人家在发现自家屋顶上有燕窝时，大多会将他们及时的清走，古时候很少能在穷人家里看到燕子窝的存在，也与这有很大关系。我们前面说到，当燕子将自己燕巢筑好之后，是要在那里进行繁衍后代的。在这一方面，燕子筑巢的选址首先与它们的孵化环境息息相关，因为当燕子在进行孵化时，需要一个温暖并且干燥的环境，富人家的房子大多数都能满足这一需求，这显然是一个更为隐蔽、安静、不容易被人或其他动物打扰到的好去处。而贫穷人家的房子因为是茅草屋制成，很容易漏雨，这不禁令人想起杜甫那句诗句，床头屋漏无干处，雨脚如麻未断绝。除了落雨之外，贫穷人家的保暖条件也比较差，因为本身他们自己都可能要饱受寒冷和饥饿吃苦，就更没有能力为燕子提供一个温暖干燥的孵化环境了。因此其实燕子并不具有看风水的能力，也分辨不清楚哪家是贫穷人家，哪家是富裕人家，只是他们在选择的筑巢之地恰好从侧面反映出了这家人的生活水平还不错罢了。不过今时不同往日，这种现象已经慢慢的被逆转过来了，我们在繁华的城市中已经很少能够看到燕子的身影，而农村的许多自家建造的房子反而更受燕子们的欢迎，因为现在农村在修筑房子时与古时候的富贵人家比起来更好一些，在当下的农家小院中看到燕子窝已经是很常见的事情了。那如果燕子去了你们家里筑巢，大家会欢迎他们的到来吗？好了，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喜欢球仔的别忘了点个关注。